宇宙大爆炸这个动作，挂线，指尖挂线之后，做风车，风车最少转3圈，然后把剑身抛上去之后，球转1圈之后，再回来做指剑，一样指剑动作都是手握住剑身，如果呢你抓到了大小敏同就失误了，一定是抓到剑身。风车转3圈之后，你可以转4圈、5圈，不限，就是转超过3圈。然后荡上去之后，球转1圈，再做指剑。